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这个单元呢，主要是利用我们在前面一个单元里面所介绍的这个报酬表的这个概念呢的延伸，希望透过这个报酬表这样的概念来培养各位进行策略性思考的一些方法。那么在这个单元里面呢，我会要求各位同学务必要专心的听讲，因为这里面啊，我们设计了有很多的例子，那么这些例子呢，都需要去做，透过因为这个我们设计了很多一些报酬表的例子，那我们都希望说，在教导各位每一个不同的策略的时候，它都有一些它需要注意的地方，所以，请各位同学务必能够专心的听讲。这个单元我们会介绍各位四种策略思考的方式。第一个，优势策略。第二个，说明劣势，什么叫做劣势策略。第三个，说明什么样叫做大中取小的策略。第四个，说明什么样叫做小中取大的策略。我们的学习方法一样，我们希望各位同学能够在聆听这个单元之前能够做好课程的预习。那特别是这个单元，我们也会非常强调各位，希望各位同学能够专心的听讲，因为这个单元里面，当我们在做这个策略的策略思考的时候有一些细微的地方需要各位同学能够专心的聆听。那么我们也非常希望各位在聆听完这个课程之后呢，回去就能够马上的把这些摘要重点能够做一些摘要出来，那么方便各位能够把这些内容这些策略思考的方式记下来。那所以我们在今天这个单元里面也设计了一些实际的例子来让各位做练习推演希望各位同学在这个单元能够有很好的收获。我们的课程大纲就配合这四个不同的策略的方法，策略思考的方法来一一加以说明。第一个，我们要教导各位同学如何找出优势策略。第二个，如果我们能够有优势策略是最好，如果在整个报酬表当中我们找不到优势策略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反过来去看看到底有没有所谓的劣势策略。那劣势策略既然是劣势策略，就是什么？就是我们一定不会去选的策略。那我们把它剔除掉之后，进一步缩小我们思考的范围，再去找出我们最佳的决策。第三个是大中取小的策略，简单来讲就是我们将我们的最大的损失最小化。第四个策略是什么？将我们的最小的报酬最大化的策略，这个在后续的时候我们会做一些详细的说明。好，到这边不管是我们用什么样的策略思考，其实我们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就是希望去找出我们决策的最佳策略。再回到一开始我们去说明赛局理论的时候，我们一直在强调说赛局理论是一个策略思考，我们可以有不同的做法，有不同的策略，有不同的行动。那在这样一个彼此在进行赛局的对战的时候呢，甲方乙方都希望能够找出做出对自己最有利的决策。所以今天这个单元就是希望透过这些策略方法的介绍，提供各位在进行策略思考的时候的一个方向。好，首先我们就先说明什么叫做优势策略。优势策略，各位看它的定义，不管对手打算选择什么样的策略，自己所选择的那项策略都会优于其他策略。拜托各位同学一定要把这句话记下来，我再念一次。优势策略是什么？白话来讲，不管对手选择什么样的策略，我都会选择
对自己最有利的那一项策略。不管对方选择什么样的策略，我只选择对我自己最有利的那一个策略，那一个策略就叫做优势策略。好，这个是文字上的定义。接下来我们透过报酬表的练习，我们透过报酬表练习来找出到底什么样的策略是对这些玩家来讲是他们的优势策略。好，各位回到这个张表，这张表就是上一个单元我们曾经说过，有一个 O 公司他在租用影印机，他分别向 S 公司跟 T 公司租用影印机。因为 O 公司的需求量是固定的，所以 S 公司供应的比重加 T 公司供应的比重刚好会等于固定的比重，我们就把它设定为 100%。 所以 S 公司的供应比重增加，就表示 T 公司的供应比重减少。那么目前这一张报酬表是以 X 公司的报酬为基准，所以各位看，简单说明，如果 S 公司采取 A 策略， T 公司采取 C 策略，就是在这个地方，这个报酬就是什么？ S 公司可以获得 55% 的报酬，那么相反的， T 公司就只能获得 45% 的供应的比重。好，那么我们要透过这一张报酬表来找出优势策略。那么各位怎么找啊？来，在这里第一个，我们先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各位，当我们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刚刚的优势策略例子，优势策略的定义是，不管对手采取什么样的策略，我只选择对自己最有利的那一项策略，对不对？好，以 S 公司的立场 来看，第一个，若 T 公司选择 C 策略，各位， T 公司选择 C 策略， T 公司如果选择 C 策略， S 公司 A 策略的供应比重是 55%， B 策略供应的比重是 30%， 所以如果 T 选 CS 公司会选什么？ S 公司当然会选择 A 策略，因为 A 策略的报酬是 55% 哦。那各位看，若 T 公司选择 D 策略，在这边 T 公司有 C 策略跟 T 策略可以选嘛？若 T 公司选择 T 策略，各位看 T 策略的时候， S 公司如果选择 A 策略，它的报酬是 60% 哦。但是如果 S 公司选择 B 策略的话，它的报酬是 70%， 所以70比60大，所以 S 会选择 B 哦。所以你看 T 选 C， S 选 A， T 选 D， S 选 B， 哇，都没有一个没有优势策略存在。可是各位，如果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时候，在T 公司的立场来看，好， T 公司的立场，那各位我们可以看，好，若 S 公司选择 A 策略，请注意，各位同学请注意哦，现在站在 T 公司的立场来看，表中的数值要越小越好，因为表中的数值标示的是 S 公司的报酬， S 公司的报酬越小，就表示 T 公司的报酬越大，所以在 T 公司的立场来看，表中的数值要越小越好哦。好，所以在 T 公司的立场， S 公司可以选择 A 策略， S 公司选择 A 策略的时候，各位去比较，当 S 公司选择 A 策略的时候， T 公司选择 C 的时候的报酬是 55， 这个数字的报酬是 55， 这个 D 策略的报酬是 60， 那所以 S 选 A 的时候，T 公司一定会选择那个数值比较小的策略，因为会让 T 公司的报酬更大，所以 T 会选择 C 策略。好，再来，各位，如果 S 公司选择 B 策略呢？各位看 B 策略里面， B 策略在这里， S 公司选择 B 策略， T 公司选择 C 策略的时候的数得到的报酬是40，选择 D 策略的时候得到报酬是70，各位，
那么这个三十这个报酬为什么？因为这个三十的报酬指的是 S 公司哦，所以当 T 公司选择 C 策略的时候，其实它能够获得的报酬是什么？是 70%， 所以我们要选择这一个数值最越小的这一个策略，所以 T 会选择策略。好，各位，优势策略已经出来了。C 策略是 T 公司的优势策略。各位回到那个定义，今天不管 S 公司选择 A 策略或是 B 策略，不管对手选择和哪一项策略，我们一定会选择对自己最有利的策略，因为不管对手怎么选，我一定会选 C， 我一定会选 C， 所以 C 策略是 T 公司的优势策略。好，所以当我们找到优势策略的时候，请各位把这个箭头画起来，请箭把这个箭头画起来。好，很清楚的告诉我们 T 公司永远永远只会采取什么？采取 C 策略。那么剩下的就是什么？剩下的就是 S 公司的 T 公司，因为 S 公司不管选择 A 策略或是 B 策略的时候， T 公司永远只会选择 C 策略，因为选择 C 策略能够让它的报酬是最大的。好，这是有关于优势策略的定义的练习。那接下来啊，我们又设计了一道题目。如果各位对于报酬表的构造怎么样去呈现它，然后怎么样去透过优势策略来找出最适的最佳的组合最佳的策略，好，这个时候我们再透过这个方式，透过这一个练习，我们来试试看。好，各位看它的这些文字的说明，我们这一个练习有三个小题，我们要先把报酬表画出来，然后呢接着我们再去找优势策略，最后把那个最佳的策略组合找出来。好，所以各位看一样哦，我们还是用那个延续之前 大型 O 公司租用影音机的例子。那么 S 公司它规划了，所以规划了 X 策略跟 Y 策略，对不对？那么 T 公司筹划了W 策略跟 Z 策略，表中的数值是 S 公司的报酬，所以对 S 公司来讲，数值要越大越好；对 T 公司来讲，数值要越小越好，因为数值越小，表示 T 公司的数值的报酬就越大。好，那么各位看，用 W 策略来对抗 X 策略的时候 ，S 公司的报的比重是65，用 Z 策略来对抗的时候 ，S 公司的公文比重是50%。再来用 W 策略来对抗 Y 的时候，公文比重是75；用 Z 策略来对抗 Y 策略的时候，它的供应比重是 40%。 好，那么各位同学，这边有一些错别字哦，有些错别字，那各位看得懂就好，没关系，那不是我们重要的地方。我们第一个步骤啊，第一个步骤我们已经把这一个报酬表画出来了哦，以 S 公司的立场来看，以 S 公司的报酬来加以呈现的这个报酬表，呈现这个方式。那各位，他说第二个，如果有优势策略，请找出来。第三个，请说明 S 公司跟 T 公司的策略，以及选择该策略后各自的供应比重。好，我们已经把这个报酬表画出来了，所以第二个问题是说，我们要去把它的优势策略找出来。好，所以我会建议各位啊，
用这样的方式，我们怎么样去找优势策略？第一个，以 S 公司的立场来看，以 S 公司的立场，好，一步一步来。以 S 公司的立场来看，好，以 S 公司的立场 ，T 公司如果选择什么？如果选择 W 策略，以 S 公司的立场 ，T 公司选择 W 策略的时候 ，S 公司会选择哪一个策略？各位。S 公司选择 Y 策略，它能够得到报酬是 75% 哦。所以 T 选 W， 如果 T 公司选择 W 策略的话， S 公司会选择 Y 策略。好，各位，接下来如果 T 公司选择的是 Z 策略呢？ Z 策略在这里，那么对 S 公司来讲，它要选择数值比较大的，所以它会选择什么？选择这个50。所以S 公司会选择 X 策略，哇！所以，在以 S 公司的立场来看，我们找不出什么，找不出优势策略。好，接下来呢，我们说好，那如果我们从以站在 T 公司的立场来看呢？好，站在 T 公司的立场，若 S 公司选择的是 X 策略，各位看这地方。S 公司选择 X 策略的时候啊 ，S 公司选择 X 策略的时候 ，T 公司的报酬啊有 65% 的 W 策略跟 Z 策略是 50%。那因为对 T 公司来讲，表中的数值越小是越好的哦。好，所以 S 公司选择 X 策略的话，那么 T 公司会选什么？T 公司会选择 Z 策略。那各位接着看，如果今天 S 公司选择的是 Y 策略， S 公司选择 Y 策略，各位看 S 公司选择 Y 策略的时候， T 公司面对的 W 策略跟 Z 策略，你看哪一个数值比较小？是不是 Z 策略？因为对 T 公司来讲，这个数值越小是越好了，所以S 公司选择 Y 策略， T 公司会选择什么？会选择 Z 策略。哇，所以我们找出来了，不管 S 公司选择 X 策略或是 Y 策略， T 公司都会选择什么？ T 公司都会选择 Z 策略。好，所以我们这边把它写过来， Z 策略是什么？是 T 公司的优势策略哦。好，所以既然 Z 策略是 T 公司的优势策略，所以我们在这边画一个箭头，告诉人家，告诉自己，我们不会走错路，我们一定会选择什么？我们只要是我是 T 公司，我一定会选择 Z 策略。好，所以各位看这张投影片，他说如果有优势策略，请找出来。优势策略是什么？ T 优势策略就是 T 公司的 Z 策略。好，这样知道了吗？好，接下来他问你说，好，如果你现在已经找出来 T 公司的优势策略，好，请找出 S 公司跟 T 公司的策略，以及选择该策略后各自的共运比重。我们必须要回到这里，各位看，很重要。现在 T 公司一定不管 S 公司选择 X 策略或是 Y 策略， T 公司都会选择 Z 策略。那可是各位，我们回过头来再来看 S 公司的时候，当 T 公司采取 Z 策略的时候， S 公司会采取什么样的策略呢？你看这个是 50%， 对 S 公司来讲，表中的数值要越大越好。 S 这边是 50%， 这边是 40%。 如果你是理性的人，你一定会选择什么？你是 S 公司的话，你一定会选择什么？你一定会选择 X 策略，因为 X 策略可以让我的供应比重达到 50%。
如果我选择 Y 策略，我的公允比重只有 40%， 所以最后会决定在哪里？最后最佳的策略会决定在这里。当 S 公司跟 T 公司进行游戏赛局的对战之后，最后的策略最佳策略会停留在这里，也就是 T 公司采取 Z 策略，那么 S 公司采取 X 策略。 S 公司的公允比重是 50%， 那么相同的 T 公司公允的比重也是 50%， 所以最后我们把这张表填下来， S 公司会采取什么策略？采取 X 策略。 T 公司会采取什么策略？会采取它的优势策略 Z 策略。然后刚刚不是看到吗？ S 公司的报酬是多少？是 50% 嘛。那剩下的就是 T 公司的公允比重，一样也是 50%。 好，各位，到目前为止对于优势策略的练习有没有问题？好，我们会希望各位回去啊，针对这个例子啊，再练习一下，再练习一下。好，一样，我们在这个地方啊，我们在这个地方也有一个例题。好，各位可以根据我们刚刚在的那个指导的过程啊，就是说我们可以第一个先站在 S 公司的立场。好，第二个再站在 T 公司的立场。站在 T 公司的立场的时候呢， S 公司有 A 策略跟 B 策略可以选择。然后呢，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的时候， T 公司的 C 策略跟 T 公司的 D 策略，好，也可以去做讨论。好，所以请各位回去做练习。好，这个部分就交给各位练习。再来，我们讲完了优势策略之后啊，我们要说明劣势策略。好，各位看，什么是劣势策略？就是绝对不能选的策略。无论对手打算如何出招，我们都不能用这个策略来对抗。好，所以劣势策略就是相较于优势策略。优势策略是什么？不管对手怎么出招，我们一定会选的策略。那么劣势策略是什么？不管对手怎么出招，我们都不会采用的策略，那个东西叫劣势策略了。所以我们在报酬表当中啊，我们最先会怎么样？各位看这个地方，我们一定会先去看看有没有优势策略。如果有优势策略，我们就根本就不用再去找劣势策略。是因为我们找不到优势策略的时候，好，那我们再去思考看看有没有劣势策略的存在。如果有劣势策略存在，我们就可以把那个劣势策略划掉，也就是把它划掉。把劣势策略划掉之后，我们就能够缩小我们选择的范围。好，各位，这句话等一下透过后面的例子，各位就可以知道，当我们找不到优势策略，我们再去看看有没有劣势策略。如果能够找到劣势策略，我们就把劣势策略消除掉，然后就能够缩小我们的讨论的范围。好，请各位把这几个文字内容记下来。那我们接下来透过这个练习，透过这个劣势策略的消去法的练习，让各位了解怎么样去做劣势策略的一个消去法。以这个例子来讲，各位可以回去看，他绝对找不出优势策略。也因为他找不出优势策略，好，逼着我们去找什么？找劣势策略。那劣势策略是什么？不论对手怎么选，我们永远不会选的那个策略叫做劣势策略。好，所以各位来看看咯。从这边我们来开始推论。站在 T 公司的立场，站在 T 公司的立场，各位看，站在 T 公司的立场，做 S 选择 A 策略，各位看 ，S 选择 A 策略的时候啊 ，S 选择 A 策略，这个是 55% 的比重，这是 60% 的比重，这是 60%， 对 T 公司来讲，数值越大越不好，欸，所以他不会选择什么。若 S 公司选择 A 策略 ，T 不会选什么？不会选 D 策略，因为 D 策略的数值越大，对 T 公司是越不好的。那一样啊，今天
如果 S 公司选择的是什么？选择的是 B 策略。B 策略。B 策略。好， S 公司你选择 B 策略哦。T 面对的策略有 C, 有 D, 有 E。哪一个数值最大？ 70 欸。70的话 ,70 就表示什么？ T 公司的公允比重只有 30%, 所以 T 不会选 D 哦。哇，我们一开始就找出来了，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一个 D 策略是什么？是 T 公司的什么劣势策略哦。因为你看，不管 S 公司选择 A 选择 B, 我们都怎么样？我们都 T 公司都不会去选择 D 策略，因为对 D 策略对他来讲是最不利的，他的公允比重是最低的。好，也因为这样 ,T 公司的策略 ,D 策略是 T 公司的劣势策略，所以我们可以怎么样把这一个划掉。把这个策略划掉，因为 T 公司是不可能会去选的嘛。当我们把它划掉的时候，各位，我们的范围，我们思考范围是不是缩小了？就从 C 策略跟 E 策略来思考最佳策略。好，各位，这是第一个步骤，我们找出劣势策略了，对不对？再来，我们已经缩小了范围，把 D 策略删除掉，缩小了 A S 公司的 A B 策略跟 T 公司的 C 策略。好，再来哦。接下来第二阶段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咯。那各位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的时候，各位第一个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如果 T 公司选择 C 策略，那各位当 T 公司选择 C 策略的时候，在这第一行的地方，如果你是 S 公司，你会选择什么？你当然会选择那个报酬比较高的A 策略嘛，对不对？第二个思考方向，如果今天假设 T 公司选择的是 E 策略，那 D 策略已经被我们划掉，不用讨论了哦。如果今天 T 公司选择 E 策略的话，你是 S 公司，请问你会选择哪一个策略？当然会选择报酬比重比较高的什么 A 策略。哇，太棒了！经由这样子，我们又找出来什么？找出来一个很重要的是什么 ？A 策略 ，A 策略是什么？是 S 公司的什么优势策略？哇，太棒了！我们说，当我们找到优势策略的时候，怎么样？我们要画一条线，画一条粗线，告诉我们什么 ？S 公司这张表告诉我们什么 ？D 策略。是 T 公司的劣势策略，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划掉。透过进一步缩小范围之后，我们找出来 A 策略是 S 公司的优势策略，所以不管对手怎么选，不管 T 公司选择 C 策略或是 E 策略， T 公司选择 C 策略或是 E 策略， S 公司永远只会选择 A 策略。好，当我们从 S 公司选择 A 策略之后，我们再来进一步比较 T 公司要怎么选。 T 公司站在 T 公司的立场，表中的数值要越小越好，所以最后呢 T 公司一定会选择对自己最有利的策略是什么？ T 公司会选择 E 策略，因为这样子它的公允比重是 50%， 如果是 C 策略的话，它的公允比重只有 45% 哦。好，各位，这就是劣势策略的逐步消去法。再复习一下，有优势策略，我们一定会先找优势策略，因为优势策略找不到，所以我们再找劣势策略。那劣势策略找到之后，我们就可以把那个策略删除掉。那么删除掉，我们缩小我们讨论的范围之后，我们再去找优势策略。好，找到了优势策略之后，我们就可以去借着这个优势策略找出什么？找出我们的最佳策略是什么？好，这是劣势策略的练习。接下来呢，这个练习，因为时间的关系啊，那个我们请
请各位同学回去之后啊，透过我们刚刚前面的这样的一个推导过程，去找出哪一个策略是那个劣势策略，把它删除掉之后，再去找我们最佳策略。最后啊，我们要跟各位同学介绍的是大中取小以及小中取大。那各位去看这个定义，大中取小是什么？将最大损失降到最小。好，各位看到损失就知道什么？以报酬表来讲，损失是以什么东西？损失是以 T 公司的立场来看的哦，因为 T 公司的报酬是越小越好哦。如果是以那个报酬表来讲，数值要越小越好，所以将最大的损失降到最小的策略，我们必须以 T 公司的立场来看。好，小中取大是什么？将最小的报酬最大化。好，当你看到报酬这两个字的时候，你就要想到说，我们是站在 S 公司的立场，表中报酬表中的数值是 S 公司的报酬，所以数值越大越好。所以当我们透过小中取大的策略，就是将最小的报酬最大化的时候，是站在 S 公司的立场。大中取小是什么？将最大的损失降到最小。当你看到损失两个字，你就必须思考到说，损失是站在 T 公司的立场。好，如果各位有这样的认知的话，那我们来看这一个练习。好，首先我们来看，按照它的方式，大中取小。如果是大中取小，那各位，大中取小的定义是什么？将最大的损失降到最小，所以你看到损失，那一定是什么？以 T 公司的立场来看。那今天各位，好，今天 T 公司有两个策略哦。好，各位看，第一个，如果 T 公司采取 C 策略，它的最大损失是什么？ T 公司采取 C 策略最大损失是什么？最大损失是什么？最大损失当然是 55%， 因为数值越小越好。好， T 公司采取 C 策略最大损失，这位各位我写在这里，它的最大损失是 55%。 可是各位，第二个，如果今天 T 公司采取的是 D 策略的话，最大损失是多少？当然是70啊，这数值越大，数值越大对 T 公司越不好。好，最大损失是 70%。 好，所以这个最大损失是 70%。 好，各位看，可是我们今天是什么？大中取小的意思是什么？将最大的损失，我们最大的损失有 55%， C 策略之下， D 策略之下最大损失是 70%，将最大的损失怎么样？最小化，有 70% 的损失，有 55% 的损失，所以你会选择什么？你当然会选择最小的损失，就是 55%。 所以 T 公司会选择 C 策略，这是大中取小，站在 T 公司的立场来看。那各位，接下来如果我们采取的是小中取大的策略呢？将最小的报酬最大化，最小的报酬，当你看到报酬，听到报酬两个字，你就知道它是站在 S 公司的立场。S 公司的立场。那 S 公司的立场的时候，各位看哦，今天 S 公司采取 A 策略的时候，因为是最小的报酬最大化，所以 S 公司采取 A 策略的时候，最小的报酬是多少？最小的报酬， S 公司采取 A 策略，你各位看， S 公司采取 A 策略报酬是 55,60, 所以最小的报酬是 55, 所以我们要写在这边，最小的报酬是 55。 第二个，如果 S 公司采取的是 B 策略，它最小的报酬是多少？在这里嘛，所以是最小的报酬是30。 那接下来我们要让最小的报酬最大化，今天 A 策略的最小报酬是 55%，
M 策略最小的报酬是 30%， 我们要让这个报酬最大化，所以我们一定会选择什么？我们一定会选择这一个策略。好，所以 S 公司呢也会选择这一个策略。好，这样子就我们就找出来最佳的策略是什么？ S 公司选择 A 策略， T 公司选择 C 策略。好，为了让各位同学在一次的练习啊，最后啊，我们还是一样透过这个例子，我们把报酬表画出来，把这一个极大值极小值找出来，然后最后呢我们把这一个最佳的策略找出来。好，他说 S 公司跟 T 公司都有策略， S 公司提出了一个叫做 H 策略跟 I 策略， T 公司想出了 J 策略跟 K 策略。好，所以用 J 策略来对抗 H，S 公司的报酬是 35%， 用 K 对 H 的话报酬是 50%。 那么用 J 来对抗 I 的时候呢，报酬是 75%。 如果用 K 来对抗 I 的时候，报酬是 20%。 好，各位，他说第一个我们先去做把报酬表画出来，我们已经把报酬表画出来了。第二个他说请分别求出大中取小值，小中取大值，没问题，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要去做这一个大中取小策略跟小中取大策略。好，第一个一样了齁，各位看到大中取小，大中取小按照定义就是将最大的损失，将最大的损失最小化。好，如果是损失，那一定是站在 T 公司的立场，各位，所以各位看 T 公司。T 公司如果采取 J 策略， T 公司如果采取 J 策略，它的最大损失是多少？不用看，不用想，也知道最大损失是 75%， 因为这个是 S 公司的报酬，以 S 公司的报酬来看。那如果 T 公司采取 K 策略，它最大的损失是多少？最大的损失是 50%。 那各位看，如果你是 T 公司，我们现在要让最大的损失怎么样最小化，一个是 75% 的损失，一个是 50% 的损失，请问你会选择哪一个损失最小？当然会选择 K 策略。好，所以你在这边画一个小小箭头，让你跟别人知道 T 公司会采取 K 策略。那再来小中取大，小中取大是什么？将最小的报酬怎么样？将最小的报酬最大化。好，当你看到报酬小中取大的话，那就是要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好，那么站在 S 公司的立场来看的时候， S 公司采取 H 策略，它的最小的报酬是什么？最小的报酬是 35%， 对不对？那如果 S 公司采取 I 策略，它最小的报酬是多少？是20嘛。那在这个两个报酬， H 策略最小的报酬是 35%，I 策略最小的报酬是 20， 我们要从这个最小的报酬里面找出最大的报酬是多少？当然是 35%， 所以把它框起来，把它框起来。所以我们知道 S 公司会采取什么？ S 公司会采取 H 策略，然后可以让它的报酬最大化。所以各位记住，T 公司采取 K 策略， S 公司采取 H 策略。好，所以最后他说请问 S 公司会采取什么策略呢？我们刚刚讲 S 公司会采取 H 策略， T 公司会采取什么？ T 公司因为我们有画箭头，有没有画箭头在这里，所以 T 公司会采取 K 策略。那么各自供应的比重是多少？各位回过来看，它跟它交汇的地方在这一个地方，我们用四方形把它框起来。这一个比重是 S 公司的报酬， S 公司的报酬是 50%， 对不对？所以 S 公司的供应比重是 50%， 那相反的 D 公司供应比重也是 50%。 好，所以我们找出了他们的最佳策略以及最后的供应比重是多少。这个单元我们介绍了有关于
优势策略，是优势策略是不管对手采取什么策略，我们一定会选的策略。当我们找不到优势策略的时候，我们再去找劣势策略。劣势策略是什么？就是不管对手怎么选，我们永远不会选这个策略。然后找出了劣势策略之后，我们再去把它删除掉，然后缩小范围，来去再来找出最后的最佳的策略。那此外呢，我们也介绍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我们可以从损失的角度，或是从报酬的角度啊，然后分别介绍所谓大中取小以及小中取大这样的策略。那希望各位对于这种透过各种不同的策略思考，找出最佳策略组合的方式啊，回去之后能够再重复的一直不断的练习。我相信各位对于培养各位对于未来策略思考的时候，一定是有非常大的帮助。希望各位同学能够学习顺利愉快。